境遇生活中难免有烦恼，心情会郁卒无元气。虽讲环境不如意，哪通灰心搁丧志？应该祈祷看天顶，咱的帮伞对遐来。伊创造天地甲海，全能圣手轻扶持。第二节，事工中难免有困难，种种的阻碍爱克服。虽讲处境无顺利，哪通切心搁落志？应当谦卑来求讨，属天智慧对主来，有欢喜来提升咱，互咱更心搁开阔。关系中难免有拖磨，有时阵沟通会误会。虽讲情景无爽快，哪通冷心搁淡志？应该安静仰望主，宽容和睦对天来，伊召咱成做一家，甲咱切实来相挺。